我把雨衣和水鞋都给穿上了，这会儿雨又稍微小一点了。就是看前一阵的大风，把我凉棚上边遮盖的这个布都给刮掉了。看看这地方原本是有一个铁环固定在顶上的，都被吹下来了。这边架子上的这些网也都被风给吹下来了。看看这一排去年冬天入冬前种的黑麦，现在长得是非常茂盛，把头的这点儿都已经长麦穗了。大棚门口这边有一点小青菜的苗，这2盆是种的章丘大葱的苗。等到时候地收拾出来之后，可以把这些苗移栽下去，到时候就可以收很多的大葱了。这边也是小青菜的苗。今天是错过了早春整地的时间了，所以这些地还都是乱糟糟的，也没有整理出来。这边也是，这个池子里是好多年的薄荷，现在自己长出来了，长得还是挺不错的。哇，说着说着雨又下大了，现在躲到工具房里边了。原本旁边的大棚是可以躲的，结果塑料薄膜吹掉之后也没法躲了。看看这小片菜园，刚才找雨伞没找到，只找到了一个雨衣，自己穿上了，但是手机还是被淋着。这些其实都是去年深秋入冬前种的，像这个都已经开花的蚕豆，这些是丽丽早春的时候移栽过来的，应该是牛心甘蓝。这边是丽丽种了一些大萝卜，这一片特别整齐的是我要丽丽帮我种的洋葱。洋葱可以降血压呀、降血脂啊，对身体比较好嘛，所以今年让它多种一点。这边是 kale 甘蓝、羽衣甘蓝，都已经开花了。我们之前把一些嫩的尖儿啊，还有叶已经采过一批了，这一批也没来得及及时的给它收拾。所以到时候可能就把它清理出来吧，清理出来种点别的东西。这边也是冬天种的蚕豆，其实是损失了一部分的，有一些冬天的时候发芽了，但现在已经没有了。今年冬天还是特别冷的，不过整体上看，蚕豆在我这个地区7A 过冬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种也是早春移栽过来的西兰花或者是白菜花，这些。这儿还有2个紫叶的莴笋，这一片是去年自己长出来的香菜，现在又已经蹿高了。这一排也是蚕豆、大葱，然后旁边围了一圈的洋葱。这一排和旁边的这2个是入冬前种的冬豌豆。看看这一片都已经被我们整体剪下过一层了。吃豌豆苗、水煮豌豆苗、豌豆尖儿，还是非常的香。这部分还有一点是没有剪的，回头也把它剪出来放到冰箱里面。看看这种就是又新长出来的，这应该还能再长出1批到2批，然后天热了，这种冬豌豆自然就干枯死掉了，池子我们就可以拿来种其他的东西了。这一排还没有来得及吃，不过其实冬豌豆在早春的时候，还有去年就已经被动物，不知道是鹿还是兔子，已经吃过1次2次了。去年被吃过1次，早春的时候又被吃过1次。但是还是能长这么好。现在每天早上就是剪一大片的豌豆尖儿，然后用水煮一煮，撒一点蒜汁、酱油汁，这样吃起来还是挺健康的，而且也特别好吃。韭菜地是已经整体把它割过1次了，其实我们已经吃了很多韭菜了。不过现在的天气状况就是忽冷忽热，其实韭菜是没问题的，但是如果遇到一次早春寒，零下了，上边这种韭菜就会有这种干枯的叶子，所以我们就不想再留它了，就把它整体的给剪掉，剪掉之后重新长出来的就会更好了。这边的菠菜也是去年越冬的菠菜，看看这些又长出了一些新的叶子。不过整体上看，这菠菜已经老了。如果雨不大了，我就把它收拾出来，种一点斑点豌豆，也是用来吃豌豆苗、掐豌豆尖的。我已经在室内泡了豆子，然后就等这片地收拾出来，就把豆子种下去了。这边还有一点早春种的牛心甘蓝，这些还需要时间慢慢长大包心儿。这边是新的一批 kale， 是今年春天移栽的。这一批几颗长大之后，应该也够我们吃了。这边还有几颗孢子甘蓝，实在是没有地儿了，丽丽就把它移栽到大蒜旁边了。这些大蒜是去年我买的好的蒜种种的大蒜，看看长得确实是挺不错的，比以前在超市买的大蒜长得还是要强不少的。看看这一大片，中间这儿去年没有种，因为中间去年
冬天的时候，这是有一些青菜的，这边又是这些大蒜。看看把头的地方，这个品种长得是更粗壮，这比超市的蒜长得好多了。所以确实是要想种好大蒜，除了掌握种植技巧以外，蒜种也是非常关键、非常必要的。这边的芦笋已经冒出了一些了，后续还有一些，这些在冒，这些在长，这应该就是2、3天的时间吧，就能长出来，然后就可以吃了。不过这片芦笋地今年也是没有来得及给它整理，都没有施肥，找时间还得把这些草给它收拾一下，再稍微施点肥，应该是还能吃很长时间的芦笋。看看这个紫色的芦笋也长出来了，这边的小青菜还有白菜哦，这不是小青菜，这个是中国芥蓝，这边是大片野生出来的草莓，开了挺多的花儿，草莓实在是太能泛滥了。这个棚里边也种了一点白菜、娃娃菜，过一阵子应该就可以吃了。这里边的中国芥蓝长得还是不错的，现在就可以吃。棚里的紫叶莴笋。这些已经是蹿高抽台了，而且马上就要开花了。这边这种小油菜已经开花了，不能要了。这些都是去年的在棚里边的菜，都已经开花了。芹菜也是去年的芹菜，今年新长出来的也不是特别好了。这边还有一些已经不能要的莴笋，还有罗马生菜，这些包的还是可以，还是不错的。不过怎么说呢，其实这些菜也是足够我们吃了。像现在有生菜，然后有莴笋，然后有芥蓝，还有白菜呀、娃娃菜之类的，还有那种大蒜苗，再加上早春的时候的菠菜，还有一直可以吃到现在的韭菜，还有很早就可以吃到的冬豌豆的豌豆苗，还有长得更好的莴笋、香菜之类的，再加上自己的鸡蛋、鸭蛋，整体看菜还是挺丰富的。大地里边也是野草丛生了，除了大蒜这个地方，这一批是去年朋友给的那批蒜，长得也是很不错。现在感觉越来越深的体会就是蒜种真的是太重要了。这边还有一点去年1月冬过来的 kale， 这些也都不要了。这边这一片当初是铺着黑色的防草布的，结果那次刮大风的时候，连它都给刮起来了。现在那些地钉都完全找不着了。这一片大蒜也是当初买的那批蒜种剩下的，实在是挑不出太好的了，就是很小的那种蒜。结果种在这儿，发现长得也是挺不错。看看，其实也还挺粗壮。这边可能种点红薯，种点土豆，种点豌豆之类的吧，也或者种玉米。这一片绿油油的，就是去年种的冬小麦。冬小麦我就不打算把它当绿肥割掉了，我打算就留着了，看看留着这些冬小麦可以很好的抑制杂草生长。我看看到天热的时候是不是能收点麦子，很有可能大概率都被鸟给吃了。那边黑色的塑料布盖着，等到里边的草都被压死了之后，我会把它打开，然后把地翻一翻。我是打算在这一片种枣树了，这也是我把有机菜园逐步过渡到生态果园的一部分。菜园逐步的缩小，然后把果园增大。因为我感觉果树打理起来还是相对要简单不少，种菜种这么多菜也没什么用，菜地这几年都是大面积的荒废，就实在是没有必要种这么多的。远处的这些有网的，其实原本是很多年前就建好的，准备种葡萄的葡萄架。雨越下越大了，而且打雷了，要赶紧回去了。打理一个菜园真是挺不容易的，把有机菜园变成生态果园也是一个相当难的事儿，不过我还是坚持一下吧，争取把它做好。